欧洲杯开幕在即，在这个夏天，你想和谁一起享受这份狂欢盛宴呢？而作为2024欧洲杯官方指定冰箱，荣升已经迫不及待的要为广大彻夜不眠的球迷朋友们保驾护航了。我选的是这台荣升517双镜平鉴冰箱法式方糖，超薄平鉴的它，整机厚度小于60厘米，能完美平鉴进正常的橱柜里，两边缝隙甚至不到3毫米。前置的底部散热系统效率更高，就不用在两边留出散热空间了。再加上星际双轴变轨铰链，开门角度能达到108度大广角开合，轻松爆出来一堆啤酒，为观赛做好万全的准备。那么多天的欧洲杯，总得存些助兴的口粮吧？荣升517双镜平鉴冰箱法式方糖的 IDP 主动除菌技术，就能主动释放负离子，除菌率大于99.9%，除病毒大于99.9%，异味分解率大于99%。吃不完的蛋糕，第二天再吃也不担心拉肚子。而且中国家用电器研究院共同推出了冰箱主动除菌净味技术发展白皮书，荣升冰箱的 IDP 主动除菌技术实现了冷冻、冷藏全空间除菌，攻克了冰箱主动除菌的技术难题，持续深耕离子养鲜技术，这是正经把顾客的健康安全放在心上的企业才能达到的成就吧。再看517升的超大空间，不仅能装，而且分工明确。3个功能性抽屉，让你不用动脑子就知道东西该放在哪。上面这个全宽果蔬抽屉放的是长条形瓜果蔬菜，左边的智能干湿金属空间在干货模式下能保证长时间存放不受潮，而水分高的果蔬可以调到高湿模式，不容易粘。右边的智能生鲜微冻空间可以短时间存放肉鱼生鲜不用总反复解冻，破坏了食物原有的美味，随时准备下锅。而冷冻区直拉式的托盘和抽屉更是强迫症患者的福音，把食物分类存放，一目了然。零下31度冰封锁间，更是在最大程度上定格了食物的原鲜品质。荣升517双镜平鉴冰箱法式方糖是一台能给生活带来仪式感的冰箱，就算你日夜颠倒的为欧洲杯疯狂，也能随时冰爽畅饮和享受到可口的夜宵。有它在，看比赛更自在。